我是公关列车长的110年1月15号，南港站，南港站。19:00是分钟牌，就是这一台才是4236了。4236次就沿线看瑞芳的圈的终于准备进站喽。等超久的。也是一样，微笑圈的设36次，就用沿线看瑞芳的微笑圈了。在那个南港站试营了。我刚才是有什么？要拜三拜四微笑圈的那个吗？应该自己就那么了。来站拜四尾小圈了，这算是九年一号的。怎么样？真的好拜。关闭出门。